大家好，我是小苑，不输大钱才能赢大钱的哦。我在赌桌上赌了10年、20年、30年，什么打法没试过是吧？像小苑老板，只要江湖上流传过的打法，他都打过；只要江湖上流传过的风水，他都摆过，就是家里摆阵啦。还有什么和自己生辰八字比较合的时间段呢？是吧？有些人什么子时生的啊，你要在什么数时要进去赌，这样才不会输钱之类的。就举个例子嘛，就这种。小苑老板什么都试过，这不试了一圈，钱呐输的是越来越多。怎么搞的呢？按理来说，大师们指点了，应该是赢钱才对呀，为什么会输钱呢？其实赌桌上什么大不大师的，是不是？那些大师如果那么厉害，自己早就飞黄腾达了，还赚你这些风水钱，是吧？所以说了，我们呐，醒一醒，赌桌上输大钱的原因，就是我们这颗贪婪的心。没有贪婪，哪会输大钱？大家想想吧，贪这个字，是我们与生俱来的，每个人都有，就看我们怎么去调节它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咯，像百家乐，真的赌久了，真的这个排列组合看久了，你会突然觉得，我只要不下注，我就不输钱呢，是不是？我只要少下注，我就少输点啊，是不是？这才是真理呀。所以说呀，找个方法少下注，不要随便下注，不要乱下注，不要一次梭哈，这问题就解决了。所以说了，小苑个人认为，平注那就是最好的打百家乐的打法。注码分配真的，平注怎么平，平注怎么给他注，是吧？这就是学问。赌桌上不是说谁的本金多，谁赢钱就赢得多，兜来兜去，看来看去，最靠谱的就是我们的习惯，不乱下注的习惯，能忍得住下风期的习惯，输了几注耐得住性子，等待机会出现的习惯。输几注怎么了啊？这不很正常吗？打个比方说了，像小苑老板不是有10注吗？输了3、4注怎么了？再输3、4注怎么了？是不是？不要看10注不是很多，但是你和赌场磨的时候还是挺多的。很多人都以为，我怎么也得有个什么100注、1000注、10000注，你靠边站吧。如果你这么想，始终还是个菜鸟，始终还没有毕业。以概率来讲啊，你看你1对1就50%嘛，1对10是多少啊？所以说呀，认清现实，看清事实，看清自己，看清赌桌，这才是正确的嘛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呀，本金不要拿得太多，分配10个注码差不多了。有些人呢10个注码够了，像小苑老板；有些人呢15个，有些人20个，有些人30个。其实吧，50个以下都算是合理的分配，多过50了，当然啦，每个人的打法不太一样，也不能一概而论。但是小苑个人认为啊，多过50注以上了，就有点多了，就这么个意思。其实盈利这个事情也是一样，我们要看比例。打个比方说，你10注能赢个3注啊，5注啊，这不都已经30%、50%了，是不是？能磨出这么多盈利，真的不容易，也可以了。但是如果你有50注，赢了10注，它也只是占20%吗？是不是？但是50注也未必保证你能赢10注啊。就说呀，有些事情那得是比较稳定的，不要有太大的波动性。为了做到没有太大的波动性，我们的打法必须要稳定下来，我们的发挥也必须要稳定下来，是不是啊？靠运气这个事情，那是菜鸟的领域。如果已经是高手了，能拿到工资了，运气起到的作用呢，
不算很大，不是没有哦，是不算很大，大家不要误会。所以说咯，看看把核心的习惯练好，把自己的打法练得个炉火纯青，这不有些事情就迎刃而解了吗？好了，来看段分享吧。人脑只选择自己所相信，所以才会创造出下反柱、找明灯之类的方法，一般赢也都只是运气。斩龙是看不明，只想斩断一次；跟龙是小聪明，宁愿只输一把；不跟龙是绝顶聪明，沉得住气。一种基础驻马只用胜进，不论用几层揽，只用复追，能实现长期盈利，让人存疑。驻马要有4到5种，必须横跨5到10倍，要用胜进加复追组成的复合模式，循环在振幅当中，长期盈利的关键。哈哈哈，非常感谢这位朋友的精彩分享。反正大家看看吧，每个人在赌桌上都有自己精彩的看法。虽然说有些理念呢和小院是不太契合，但是小院也非常尊重这位朋友的分享。这位朋友说啦，驻马要有4到5种，谁能告诉小院这到底是什么意思？驻马要有4到5种，是什么平驻一种，1、2、3一种，是这种吗？哎，不明白。必须横跨5到10倍。怎么说呢？如果这个驻马横跨5到10倍，这输钱的概率也是5到10倍吗？哎，其实也不明白。要用胜进加复追。哎呦，其实吧，赢钱的时候，胜进也好，复追也罢，都行。关键是输钱的时候，这胜进加复追，输钱的时候，早就忘到九霄云外去了，能发挥正常吗？这个组成的复合模式，哎呀，这个复合模式说白了，人冷静的时候能用复合模式，不冷静了，啥模式都不管用了，是不是？还要在循环在振幅当中，长期盈利的关键。哎呦，小袁觉得吧，这位想必就是个高手，能循环在振幅当中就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一般赌客们，谁能长期循环在振幅当中啊？这所谓的振幅到底是什么样的振幅啊？就是打个比方说，最多5注，最少负5注的那种吗？就是正5负5之间徘徊，是这样的意思吗？哎，小袁感觉吧，有些事儿说着简单，做着太复杂了，会晕过去。这人呐，上了头，连自己是谁有的时候都不认识了，还振幅呢，还循环呢，还横跨呢，还4、5种呢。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！像小院老板，据说呀，以前他也是得到过什么真传，和这个差不多，什么驻马要怎么样，然后横跨要怎么样，胜进什么复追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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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套下来交了3万港币，真的一点都不夸张。这3万港币包括学费还有讲解，哎，那都是10几年前的事儿吧。那个时候3万港币可值钱了，是吧？结果嘞，赢钱了吗？嘿呦，扑街扑了个底儿朝天。小院的意思是说呀，有些看似非常有逻辑的事儿，到了赌桌，这赌客们就晕菜了。也许理论是对的，但是实践起来太难了。赌客们呐，你们不觉得呀？有些理论不是说它不好，也不是说它在忽悠人，但就是我们做不到呀。1步2步3步4步，一步做到了，2、3、4、5后面就晕了。所以说了，小院建议找一个打法真的比较简单的，我们能长期做得到的，而且呀，驻马不需要太多的，就说呀，0碎的钱就够了，还5到10倍呢。不，百家类游戏本来就是娱乐性比较强，我们可不能把什么都给搭进去了嘛，是吧？所以说了，虽然说小院非常感谢这位朋友的分享，但是真的这理念差的有点多了。希望这位朋友呢，可以多多仔细讲解，几句大话，让我们大多数人更加 confuse， 更加雾里看花。所以说咯，这位朋友，如果驻马要4、5种，怎么4、5种法？
横跨5到10倍是怎么个横跨法？胜进复追具体是怎么样的？复合模式到底怎么个复合法？所谓的振幅，什么是最佳振幅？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再细讲一下。小云觉得吧，既然我们大家要一起学习，就仔细着点儿，认真着点儿，是不是？赌客之间互相鼓励，互相帮忙，互相提醒，那就真的是件好事了。小渊呢，再次感谢这位朋友的精彩分享。好了，接下来干什么呀？看盘吧。看盘积累经验值，把自己的数据库弄得杠杠的，什么打法都能有效分析，是不是啊？好了，一起看。第一颗星星，小燕老板打的是岔路，赢1注、2注、3注，第4注没有了。第二颗星星打的又是岔路，赢1输。第3颗星星打的是岔路，赢1注可以叠加喽，变平注的时候没有了。第4颗星星探的是长龙，输了1注。简单明了，平注赢了2注是吧？小月说了无数次，赢1、2注，输1、2注都差不多，输赢之间，小输小赢之间不要太纠结，我们要看的是大方向，我们要养成的是好的大习惯，是吧？大方向搞定了，大好习惯养成了，这自然的离工资不就很近了吗？大家呀，必须要铭记在心，不输大钱才能赢大钱，找不同必须要找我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